我爱你，之前是我太迟钝了，没有早点发现自己的心意，以至于造成了那么多误会。我现在知道了，我保证不会再让你受到一点点伤害。我认输，啊，这就认输了？那这局不算，我们重新再玩一局啊！哎哎。 算了吧，顺应都已经分出来了，算了吧。算了吧，反正我也不想因为赢要跟男人亲嘴。算了算了，我去洗碗。不用了，游戏是我输了。那我来帮你记。不用了。你刚才是因为紧张才认输的吧？我是觉得，有玩游戏的时间晚都已经洗完了。你有事儿吗？你想办班的事情，我仔细想过了。 需要先申请许可证，条件比较严格。你在这人生地不熟的，估计很难办。陆景文可以帮忙。那钱呢？场地呢？设备呢？还有前期的广告，这些哪一样不需要花钱？难道你要花陆景文的钱吗？ 如果是在新海的话，我可以帮你解决，场地、设备，我都可以用最优的价格帮你谈下来。许可证的事情，还可以让爸妈帮忙。你怎么了？没事儿，可能是着凉了，胃有点不太舒服。那我去给你买药。不用了，我大药了。 你可千万要乖一点，不要露馅儿啊！我在小花园等你，我会一直等到你来。 胃好些了吗？好多了。你叫我出来有什么事儿吗？我本来不想这么仓促的，但是我等不及了。你到底想要说什么？我爱你。
之前是我太迟钝了，没有早点发现自己的心意，以至于造成了那么多误会。我现在知道了，我保证不会再让你受到一点点伤害，我一辈子对你好。 真的不是为了补偿我，不是勉强，也不是补偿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爱情就像是今天的太阳雨一样，让人始料未及，无处躲避。陆林，回到我身边吧。 之前都是我不好，让你受委屈了。特别是我那晚喝醉酒之后发生的事情，我真是个混蛋。这些，你都记起来了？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呀？我早告诉你。 你就会早点跟我在一起了吗？当然了，你要是早点告诉我，后面的事情就不会发生了。陆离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 对不起，我不能答应。没关系，是我太心急了。你不用这么着急回答我，你都等了我这么多年了。现在换我等你。时间不早了，早点休息吧。 偏的绝对，越是需要的人，陆离，越是狼狈。谢谢你终于对我说了再见，在夜里一直反复下了几遍。记忆中那一个夏天，记录着我们的从前。 你说要一起走过的那些，都不再重演。说忍住眼泪微笑。